柬埔寨移民总署是声称，当前是有900多名的外国人涉及违法犯罪，等待被驱离出境。这其中是有600多位的中国公民。除此之外，近期的扫荡行动当中是逮捕到了53名的涉案者，他们涉嫌从事贩卖人口等罪。这其中大约是有40多名的台湾人。今年8月，彰化是破获了一个人蛇集团，他们涉嫌诱骗国人前往柬埔寨打工，每骗到一个人就会拿10万块钱。检方侦查终结，起诉了张姓女子等3人。犯下柬埔寨人口贩运，彰化这名人蛇头张姓女子涉嫌诱骗国人去海外打工，却是做诈骗转卖。今年8月被逮捕，时隔近2个月，检方6号侦查终结，依违反意图盈利、以诈术使人出国等罪嫌起诉他在内等3人。路上哈刊登这个，比如说借贷的广告啊，或者是提供工作哦可以快速赚钱的广告哦来吸引缺钱的民众跟他联系，他每骗一位出去呢，他就可以有10万块的奖金。轻信这样的话术，被傻傻骗出国，至少有4人。如果想返台，只有2条路可选：拿出40万赎身，不然就要抓交替，一命换一命。但在被害人里，另外有3人在机场被拦下，检方发现他们本来就清楚出国做诈骗。面对柬国诈骗风波不断发酵，当地政府也宣示打击决心。柬埔寨移民总局声称，目前有920名外国人在当地涉及违法行为，等待被驱逐出境，其中包含674名中国公民。他们有在抄园区，完全不看谁的面子，谁都抄。但是通风报信还很多，有抄到空的，所以园区大规模的转移到缅甸跟寮国。尤其在最近的扫荡行动中，根据柬中时报报道，警方一口气逮捕53名涉案人员，涉嫌从事贩卖人口等犯罪，来自中国跟台湾有49人，而这当中根据了解，台湾人就占了43人。记者川城伟台北报道。